Hello，大家好，我是绿豆糕。今天跟朋友一起打天梯对战，地图是黑森林。我们这边是不列颠库曼、塞尔特蒙古，对方是蒙古、亚美尼亚、高棉跟立陶宛，两边都有蒙古。立陶宛，对，你们这边很凶哎、Kia. 哦天啊，我这边什么鬼东西啊，回不起来，好蛋。哦，我这图好神奇哦！ Ireland. 那你要打封建？对啊，不然能怎么办？我本来就要打封建，我想一下啊，那这把还要出冲车吗？工科，你又支撑？哦，没有，下了。别打工兵哦。我还想等一下思考一下。看一下对面会啊，我知道了啊，我来玩抢车王那招好了，但没想到后半支撑。靠的又支撑。打一个后半支撑双 BK 的，他来了，好像也比较会他走了有位。他来了。啊，没有哎，对面要围，真的假的？对面要围耶，笑死。哎，超远哎，靠超远哎！哎靠背，我刚刚离好靠背，我远。为了看对面围家计时你这个是什么？干你脸！哭啊！为了看对面围家。啊，我不管你，我回去退路。啊，哎呀，被砍一只羊，靠背。没关系，你有 Fish 不用可以围。上面看一下， Valgara. Kid. Tiadka. Valgara. Rabuga. Rabuga. Tiadka. 你马上过来吗？嗯，哎等一下，他要围的话，那我打弓箭。 Kid. Tiadka. Tiadka. Selgara. Ireland. Selgara. Kia. Selgara. To. 打一个19P 的弓箭。Kid. Kia. 绿豆咖喱要 fish boom 就用，我们这边打封建。你说我 Fish 不怎样你可以不你要能用就用，我们这边打封建，哦，你那边。 ？OK OK OK，我没有办法帮你， Valgara. Selgara. 没有办法用那个绿豆。 Kia. Selgara. 哎呦，我肉马反应的太好了，没肉马了，他没肉马了。 Oh my god！ Kid. Ireland. Selgara. 猪啊，猪什么不够？ Kia. Selgara. 什么神路？哎，原来我的路是在这边吗？对啊，靠背，三小没。事啊，你有3只猪啊，你拿3只你有 Fish 不啊？你可以吃那个，入围的 Kid. 哦，对对对， Ireland. 我有 fish food。对吧？你可以围那个。 Selgara. Rabuga. Kia. 那边有点危险，就是 Valgara.
Kid. 你要 Facebook 可能要自己把这两边围起来，那个 Salgare. det är då. Diodike. 自己慢慢去围猎的。 Airlove. Kia. Tidiga, Salgare. Kid, Kia. Airlove. 然后这里有 Raboje. Iskare. 嗯，完了人马可能要过来保 Alla 护，就 Salgare. 是 Kia. Ikdir. Okej. Go. 先推路一下，等下过去。 Kid. Ho, Salgare. 哦，天哪，木头哦， Kid. 好缺木头。 Kia. Boonage. Airlove. Salgare. 怎么还没升级？不是19有啊， Salgare. 我不然15多刚缺有点多点游戏。你看我怎么这么多狼啊？ Forgare. Kid. Forgare. Boonage. Kia. Kia. Kid. Raboje. Iskare. Kia. Alla. Airlove. Tunit. Ja. Tunit. Kid. Forgare. Ho. Kid. Raboje. Alla. Boonage. 哎，你还没封建筑卡啊，，对哈，这么厉害？哎，上高地会有加打算，我走掉就好了，有，上高地会有。你就走掉就好了，上风那边砍掉。哎，这边怎么那么多狼？靠边，这3只狼，太神了。 Airlove. Forgare. Kia. Oh. Rob Wigger. Airlove. Raboje. 嘿嘿嘿，卡住！ Kia. 哎，这什么吃鱼啊？嗯这太夸张了点。 Kia. Boonage. 我操 Boonage. 装甲 Alla. Ho. Tidiga. Forgare. Iskare. Airlove. Kid. Beat here. Kia. Diodike. 不要考虑一下牧区啊！ Forgare. Diodike. 好，我要把他港给打掉。哎，他在打弓箭哦，我帮你吗不用，我维斯强。 ？OK，那我上城堡开农哦。好，小狗，我们不是送电， Airlove. 感觉一次了， Raboje. 一次也在。我操！弓箭、长剑兵，白痴东西。去家吗？不是，对啊， Forgare. 我修一下我的冲车啊，会爆了。哦，回家去了。哇，他有出箭塔哎，这个以后有危险哦，不要往后围一点。那个 Leo，他有出箭塔。我知道，我还是要先围一层。 OK，你要硬围这里。想围啊， Forgare. Tidiga. Ho. Boonage.
哎，不对，紫色右马是旁边的，旁边过来我们这里，靠背啊。哎，有骑士，有骑士，哪里啊？雷家那边有骑士， Kid valiteer. 来来 Tunnel. 来，一番骑士，来好， Kia. Kia. Oh, Raboye. Raboye. 我只有那几只红兵而已。白痴啊！哇，进来了！有洞啊！哇，你嘞！我吸它，我吸它，我已经点成了。还有唐建兵呢，起来吗？先收盾吧，先收盾，让准会全死。刚好像被吃掉了。没事，我们兄弟，你对家已经爆了，我在有后爆了，那我都不知道不会起来了，靠腰，我打不了了。看能不能再偷一个一两圈之类的。 Raboye. 哦，干，怎么会有人打这种白痴战？靠背，库曼没有10强啊。防自强。 Erla. 我忘记 Tunage. Erlen. 哎，你们那边那一家出骑士，没有？我们这边外加还出常见兵呢。哇，你那看起来不太行，我感觉要帮你。哦，干，为什么有洞？刚刚明明敲起来了，为什么会有洞？ 没事没事， Raboye. Raboye. 不然我要回防。哎，骑士也过来，靠背聊安子。有，哦， Kid. Tunage. 完了，好像围不起来，洞太大了，靠腰。是啊，快点按骑兵就好了。干我没有骑兵啊，只有手力而已。对啊，交按啊，那个是一番骑士而已。有血统，靠背，这很大。疯狂按。啊，快！喂，3只斗笠啊，3只斗笠应该可以顶掉。 Folgore. Raboye. 吃掉。骑士已经往这边送了，往那边送了哦。往我这边啊！对， Valgre. 哇，太好了。 Kid. Ho. Ho. 这个胜率好了。 Raboye. Erla. Fear. Kia. Raboye. Raboye. Folgore. 我这边围起来了。 Raboye. Kid. Rabuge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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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id. Raboye. Kid. Fear. Erlen. 靠背啊，这里有强健。也是有常见兵啊。哦，哎，这里要按射程，这里要按射程，对吧？这里按射程，刚社团啊，对，按射程。 Kia. Folgore. Nilge. Valgre. 有他的骑士我看到了， Kidjart. Rabugen. Erla. Ho. Raboye. 靠背啊，这里。 Kia. Folgore. Raboye. Raboye. 哎，有个问题哎，这个 BK 算不算升级剑？ Kia. 应该不算， Raboye. 那个是帝王的升级剑。 Erla. Ho. Kid. Fear. Kid. Rabugen. Rabugen. 射手站过来，射手站。 哎，超多草级哦，超多草级。 Kia. Kid. Ho. 超多草级， Raboye. Raboye. 对啊，平防草级。 Valgre. 哎，干超妈的，这摸骑士啊，白痴哦！对啊，全来我们，我们被完蛋了，四打完蛋了，我要爆了，我要爆了，要爆了，要爆了，要爆了！哎，你怎么出工兵啊？被四打啊！啊，干进来了，靠背！啊，我没有村民在旁边，待命啊，干！
在岸边，在岸边。哎呦天哪！完了完了完了，这怎么办？什么叫这种办？哇，靠背，靠背这。为什么是往这边走啊？靠背啊，这什么逼？什么垃圾游戏？哎，骑士过去，我骑士过去。我有兵，我有兵。为什么常见病人在我这边打？所以我说我们必2打4打2。好，伤你过去了，进来了，这里。哎，为什么他常见兵一直从上面走下来啊？我们这边不是围死吗？它里面破洞。哎，完蛋完蛋完蛋，这是什么？红四要过来，哎，完蛋完蛋，不太妙不太妙不太妙。干，那压我饱了，同学们，不要狙了。好，对，你等一下准备第一枪。哎呦天哪！气死了！哎呀，我靠啊！他那个围好快。来插哎干！这也能维持。天哪！花塔，是啊，你要不要过来救了？干！有啊有啊，这是你的数这要量等到什么时候啊？这里啊，招这里。这太瞎了吧！我打到这边来，生这边逃敌了。太强了。哎，那个，哎，不可以这样哦，不是。有兵吗？我准备要那个了，我要一波了，我一波了，我才因为比较晚出关了，我真被打。哇，这身装手剑兵呢？哎呀哎呀！哦，封锁线应该是全解，没有，我这里还有，都在我这里，还有靠，我这里超多啊，他在打我，超多，对不对？干还要跑啊！妈的，那前置来妈的送回家。哇，我的渔船被全部射光了，这还在插哎，
为什么我家里还有强奸兵的声音？ Kia. Neniga. Kia. Forgere. Bra bygge. Erland. 那要找钱吧？对家帝王。 Bra bygge. Bra bygge. Valgara. Kid. Karto. To. 你们那边要飞过去哦，那边应该是2发才对。Valgara. 有根塔在这里啊，可以打。我刚刚就讲了，在 fish 不被插，我 fish 都没了，爆了，爆了！ Bra bygge. 我工兵过去了，他打不Kia. 服， Kia. 那我等下转枪头。 Forgere. Kid. To. Bra bygge. Bra bygge. 我点电，我点电。 To. Valgara. Brabbuga. Forgere. Kia. Erland. Neniga. Brabbuga. Brabbuga. Kid. 哎，为什么？哦，高明怎么又在我这边啊？ Kia. 他一直都在我们这边啊，其实，好他一直烦都在我们哦这！边啊，他就没不在我没有我们这边过。我就没思想，很难防。想问另外一边要推过去了， Cat. Brabbuga. Erland. Forgere. Bra bygge. Kid. Kia. Kia. Kid. Bittier. Brabbuga. Brabbuga. Erland. Kia. Brabbuga. Valgara. 这边怎么解？这边怎么解？ 一直在我们这里，不用去你们，认真的。我这边快开动了。 Kia. Kid. To. Bra bygge. 你还没递完？为什么你还没递完？他刚刚破洞了，被这边就闹破洞了。很久啊！不是绕我们吗？靠背有绕到你哦，有啊，看他第一波就是进我这里啊！这不中没了呀？对，不是啊。我刚刚为了解强奸兵，有出一堆工兵啊。好，我先过来，待会我再转那个枪口。 Erland. Kid. Kia. Bra bygge. Forgere. 还有 Kid. To. Bra bygge. Kia. Erland. Bra bygge. 这里要围，这里要围，绿豆高快， Bra 这里要围， bygge. OK，快围4强。 Bittier. Bonnet. Brabbuga. 这边在开路，这边在开路，看到了。还有哨站， Bra bygge. 他是巨头开路， Erland. Kia. To. 那慢慢的。 Bra bygge. Erland. Bra bygge. Valgara. Brabbuga. 不是啊，母炮像开路啊，靠腰啊！没关系，我坐头车， Bra bygge. 但是我现在有点点不上去那个。 Kia. Bra bygge. 靠背不是围自己，啊，没关系啊，都围，我样子。 Bra bygge. Erland. Forgere. Bra bygge. 来了，他来了，这里来了。看到了，看到了。嗯， To. Fara. Nuka. 有没有多的木头？有我给你。 Forgere. To. Erland. 我点重头，我点重头。 Kia. Bra bygge. Bra bygge. 毛衣了吗？
放在这里。我跟 Ireland. Kia Bogan. Rob Bogan. 我有木头的话就给我，我超缺木头。好，OK，等一下，对，超炫目。那个瑞也确认是 Erland, Kia, Toe, Car, Toe, Toe, Bunny, Ireland. Kid. Bargat. Rob Bogan. Erland, 开路哦，这里来喽来喽，来了， Forgere, Car, Toe, Erland, 我看他几在巨头啊，靠背。因为我现在这边腹地有点太小了。来我后面这边，那边腹地蛮大的， Forgere, 开路哦，好，啊，我的巨头被喷出来啦！我想要爆了，爆了！靠背，我怎么 OK，我进去了，突然这里什么鬼了？为什么这？Oh my god！被你有骗，啊，片有宝哎，笑死我！家里60只常见，你跟我说你解完了，哦，我这边解完了。啊，家里60打你这边哦，有啊，怎么还是好？过来打我们这边吗？上了，没有这，村民在这哦，所以你们打得赢吗？你们应该是可以，应该是可以， 2打0，可以2打0打不赢。哇，二打，没有，你们2打0，真的是2打0，真的是2打0，高明也在啊。没有2打0，他们都在我们在。那你们哎，你要出巨头吗？真的是我们可以3线多线。你说谁？谁多线？哎，不打哦，有点卡吧。有缺木头的可以跟我要。我要 Rob Bogan. 靠背，我被打得好痛。先给我，我要出重头。先是巨头多一点推那个城堡，知道。嗯，我先把路推快一点，给我一点，植物好，我跟你们食物都来给我一点。没问题。来了，他来了，我打你说。巨头，好，没关系。那位线在哪里啊？你们4级？来这里，好，改那边也可以。好，哦，对了，小区，我们这边也打进去。嗯，应该是有。打不进去，最后鬼了。那边2打0打不进去，有鬼啊！靠！啊，我前面那边一直解常见病，好累啊。是从下面溜进来，还是从上面溜进来的？都有。我下面还被我那个 bridge 还被插塔，哇，好忙。那个我跟你说出社传了，有出啦，但是，他社传，他的那箭塔距好像比我远，是不是？比我的社传。不是你只有2个社传，他那个硬气就起来了。哦，你是要我直接点那个盖塔的村民，是不是？对啊，多点那个社传都盖不起来。我想说应该是看他走常见兵，想不到他是插塔，哎。高面有去下面吗？你们那边有3家？我们这边有4家，我们这边有4家。高面也去你那边了，可是高面不是在上面吗？我们这边也很多哎。哎，那高棉从城堡时代到有这对，种，从头到尾都在我们这边。4家。你们那边只是小量的兵而已。
我这边很多那个格子马，大量格子马。在后面的事情，那是后面的事情。哦，那到后面，真的后面他都有帝王，嗯打哼哼哼，了很久才回去。了解了解，前面都在打你那边就对了。这边太狭窄了。确实，看一下要给多少资源？6000。呀，以上就是这一集内容了，感谢大家收看，有什么想法都可以在影片底下留言。如果想看更多的话呢，就点击订阅频道吧。最后高，我们下期再见，拜拜。